慧明，大哥，要成亲了。从今天起，你就要负起这个责任了。要负一辈子的吗？当然了，人总归是要成亲的，然后生个孩子，一家人和和美美的过日子。大哥，你的要求真简单。 你大哥这条命啊，是捡回来的。鬼门关走了这么一趟，想什么自然和你们不一样了。大哥，真的。以前我病的时候，躺在床上我就在想，什么时候我能像正常人一样的活几天，我也就死而无憾了。后来婉欣来了，把我的病给养好了，现在我们两个又过得这么幸福，你说，我还有什么不满足的？ 我怎么说起这些了？大喜的日子又是病又是死的，太不吉利。哎，大哥，你知道我是不会在乎这些东西的。哎呀，你这个脑子啊，也不知道整天在想些什么。若兰哪儿不好了？心地又好，人又漂亮，又知书达理，论起来比你大嫂还强，你怎么就……大哥。 我自己也说不清楚，反正总之我就……哎，总是什么？我跟若兰从小一起长大，我待她就像亲妹妹一样。你说，要和亲妹妹成亲有多怪啊？别说了，若兰从小对你一往情深的，这个大家都看得出来。对啊，我也知道。那人家都为你做出那样的事情了，你就更应该好自为之了。大哥。 我就是怕这个。如果若兰真的出了什么事，我会内疚一辈子的。你知道就好，慧明，若兰真的是一个好姑娘，你别辜负了她。好了，我知道了。如果我答应成亲，就意味着不辜负她的话，我也就认了。 可是大哥，这个虚名真的那么重要吗？对于女人来说，是非常重要的，因为这是她们一辈子的名分。那我们的妈呢？她岂不是一辈子都没有这个机会了吗？她又该怎么办？好端端的，你替她干什么？ 我在今天特别想，这不是你今天该想的事情。好了，新郎官，大家都在外面等着你呢。走。站住！我是你们老爷的客人。哎，不懂规矩，来的都是客，不知道。 对不住，经理外请。没关系。啊，回见回见啊！你干嘛？你跟我来。哎呀！ 你来干什么？我为什么不能来？你怎么能来？哎呀，我见见我儿子不可以啊？我儿子今天结婚呢。你明知道儿子结婚，你怎么可以来呢？这样算什么呢？小桂香，我们之间可是有合约的啊，你跟我走。我只要见一眼就好了。不行，我见一眼都不行吗？我嘴都站在那不出声啊！少啰嗦，你跟我走。儿子是我生的，别忘了这孩子可是姓吴。 就算是你生的，跟你早就没有关系了。小桂香，这么多年来钱你也拿了，你可不能说话不算话。走，跟我走。我不走啊！我干嘛要走啊？现在不守信用的是你，是你们吴家的人。什么？哼，不是说给我钱吗？钱呢？我呸！就那么几毛，哈，你当我是叫花子打发？你们看我小桂香好欺负啊，还派人来绑架我，哼！
你们干脆呢杀人灭口算了。幸亏我小桂香福大命大，我今天还是来了。你这个疯婆子胡说八道些什么呀，你不就是为了钱吗？哎呀，你做得出来却不敢承认呢，我早就看出来你这个老头子了，你不是什么好东西。我呸，我就知道我不能相信你的老迂腐的德行啊。你们吴家都一样，没个好人，个个都是无赖胆小鬼。我不跟你胡搅蛮缠，你跟我走走走走。干嘛？我不走，我就是不走。走开走开啊，我打死都不走。啊，请进请进。恭喜恭喜恭喜。婉欣，看见爹了吗？爹刚才还在啊。我找不到他呀，吉时快到了，该他主婚了。不会走远吧？你先去找找，我先在这拖一会儿。干嘛？我不走，我就是不走，放开我！走，不走，你放开！爹，你小心点！哎呦，救命啊！杀人了！慧祥啊，你来的正好。爹，客人们都来了，都在外面等着呢。坏了坏了，差点被这个女人坏了大事。您交给我吧，我在这儿待着。好，慧祥啊。看着这个女人，别让她出去丢人现眼，最好等散了席啊。我知道了，您快去吧。慧祥，你是慧祥？你是？我是你妈。对不起，我不认识你。我是你亲妈，你是我生的。这么多年来，只有外面那位母亲养育了我。我的妈只有一个，就是她。慧祥，如果你还记得，你有两个儿子，你还记得自己是个妈，那你就不应该来。今天是惠民大喜的日子，这里不欢迎你，他什么都不知道，我也不想让他知道。我今天来这里只是想看他一眼。一个抛弃自己亲生儿子的人，没有资格提这个要求。不是这样的，事实不是这样的。你那时还太小，你根本就不知道。当初你那么狠心地抛下了我，你就不该再来找我。我们之间没有任何关系，慧民和你也没有。以后不要再来了。其实我今天来带了一个手镯，想送给慧民的，因为我想要祝福他。我知道你始终都不想认我这个妈，因为你根本就瞧不起我。你要干什么？你干什么？这就是你们吴家家教啊！就算我不是你的妈，也是你的长辈，你给我让开！如果你真想维护名号，就不该来找他。谁也拦不住我。看来今天谁也不会拦你的。我只求你太太平平地过了今天这个晚上，就只有今天晚上，
我才可以偷偷的祝福他，看他一眼，满足我做妈的心愿呢。魏小雨，我求你了。一拜天地。好了好了，赶紧入洞房吧啊！赶紧入洞房，入洞房。怎么了，老爷？是出什么事情了吗？没事。那就入洞房吧。等等，有客人来了，真是不好意思。来者都是客，没有到门口去接您，是我们的不是。来人呐，快带各位宾客入席了。你居然……怎么了，吴老爷？我只是想着送一份礼物，我一定不会打扰您的。哎，老爷，算了，人都已经来了，算了。爹，您让他看一眼吧。你到这儿来干嘛？我来。是不是需要钱？你怎么这样子？你每次需要钱的时候都来找我。我来呢，是……算了，大哥，给他点钱，打发他走，别让他在这里失礼了。回去吧。如果你要为惠民着想的话，就别再来了。儿子可以开开心心的，为什么你们要这样对我？为什么要这样对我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哎呀，可惜可惜呀，那么好看的戏我都没看着。有什么好看的？一点劲都没有，我
还以为他能惹出多大的花样来，也就这点本事，白费了。爹，刚来就喝酒，一身的酒味儿。哎，我没喝酒啊。还说没有，好了好了，赶紧回去休息吧。哎呀，你别推我嘛。好了，你别熏我了，快点回去吧。好好。 慧君，你刚才说什么呢？早知道这样，我就不费心找人救他了。你找人救他，找的谁呀？可不可靠啊？就别多问了，我也不是那么傻的人。我找那人吧，根本就没看清我长什么样。有钱能使鬼推磨，像这种眼里只有钱，对于别的事儿一概不过问的人。 往往就是最保险，也是最可靠的。哦，好好的一个婚礼，千方百计的防着，他还是来了。这种女人，你是防不住的。幸好婉心机灵，也还算萧桂香有点良心，没有继续闹下去。要不然，还真不知道该怎么收场。 他还真有脸闹，他就不怕他的那点丑事被揭出来？老爷，我总觉得惠民今天的态度过分了一些。我看一点都不过分，那种女人她是罪有应得，她活该。可是如果惠民知道了怎么办呢？ 孩子大了，我怕迟早都会露出来。藏不住了，藏不住也要藏。这件事情绝对不能让慧敏知道，就怕纸包不住火。慧祥，你还说她可怜，她一点都不可怜。你不要这样，不管怎么说，她都是你的亲妈。她不是我的亲妈。 你不知道我听到这两个字有多别扭，我怎么会是他生下来的？他只知道赌，没有了钱就会像一个泼妇一样躺在地上大喊大叫，我怎么能够接受他是我的亲妈？慧祥，我很理解你的感受，做母亲的抛弃自己的孩子确实有悖常理。可是今天，当我看着他当众受辱的样子，心里真的很难受。这是他自作自受。 我永远也不会接受他的。哎，这么晚了，你来干嘛？去，去叫你们吴家老爷、太太、少爷，什么人全都给我叫起来！去，老爷太太都睡了，走，快走！叫什么？你们不叫啊？不叫，我今天晚上就死在你们家门口！我要上吊自杀！ 赤砒霜，我告诉你们，我不会给你们吴家好日子过的。走开！张桂香，你干什么你？ 在这里啊，我正好让他们给我陪葬。哎，小桂香，啊，小桂香，风云，有话慢慢说啊。风云，你到底想干什么？你心里清楚。我清楚什么？我不会被你们白白绑架的，还关了起来。哼，我今天就同你算账。
妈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啊，没事了，没事了，你们都先回去吧。妈，不是，不是，不是的，你们先回去吧，回去了哈。不许回去！我要你今天当着你儿子的面讲清楚。哼，你还敢说不是你干的啊？你把刀放下！你是什么人啊？你跟我爹这么说话？邵桂香，今天别说当着我儿子的面，就是当着我吴家立祖立宗的面，我也敢说不是我干的。好，好啊！明天就到你们吴家祖宗的祠堂里去讲清楚，让大家所有的人都来听听，来评下理。慧香、慧明都是我的亲生儿子，你都夺走，你还有没有天理呀？你把刀放下！你我爹从来不会说假话的。你简直是卑鄙！再卑鄙也比不上你，死老头！我的亲生儿子你都夺走！放心，出事了。小桂香是不是我的亲生母亲？小桂香是我的亲生母亲，对不对？混账！你在哪儿听说这些糊涂话？你的母亲就在你的面前，你给我出去！这些话不要听到第二遍。你们还要隐瞒我到什么时候？老爷，老爷，你是我吴家的子孙，你的母亲只有一个，就是方瑜，你对她不能有任何忤逆之举，不能出此大逆不道之言，否则我就没有你这个儿子。从小，您就教导我忠孝节义四个字，铭记于心。可是如今我连亲生母亲都不能相认。面对生育我的母亲，我就能够不尽孝道了吗？难道这不是忤逆，这不是大逆不道了吗？你，老爷，老爷，我求求你，不要再说了，好不好？慧明，你相信我们，即使是隐瞒，我们也是为你好啊。这么说，是真的，对不对？为什么要分开我们母子呢？你知道他现在过得有多落魄吗？还有，我这个做儿子的，竟然在大婚之时当众羞辱他。今天所造成的一切，你还想说一切都是为了我吗？慧明，慧明啊，慧明，
你在哪里？我对不起你。 是个懂事的孩子，他会明白的。老爷太不好了！怎么了？少奶奶父母被人杀死了！啊！叶婉晴生就吃了豹子胆，居然敢绑架！慧俊，你说这一次妈该怎么处置他？ 当然是赶他出去了。对，赶他出门。这酒啊，我到今天才品出味来，好酒。哎，慧俊，你说他是不是报应啊？爹和妈都给人杀了。报应？这当然是报应了。哎，给我满上呀。哎呀，我怕你喝太猛，对身体不好。 我今天特别痛快，我也要喝个痛快，满上。好，满上，我陪你喝。来。这一箭双雕，还真是中了啊！既搅黄了婚事，又把叶婉心给搅进去了。慧君，你真够聪明的。你怎么了？ 你说这场婚事是不是闹得特别过瘾啊？是啊。你说叶婉欣是不是赔了爹妈又折了自己呢？是啊。你说我找的人是不是把叶婉欣的爹妈给杀了？是。杀人是要偿命的，你说他会肯吗？ 真不该把那个女人带过来。陆生，你真的认为是他杀了婉欣的爹娘吗？不是他还能是谁？我师父和师母一死，他就不见了。我一定要找到他，替我师父和师母报仇。陆生，大少爷。 她是我的亲生母亲，这么多年来，她一直和我们吴家有扯不断的恩恩怨怨。我也知道婉欣让你看住她，是为了保全慧明的婚礼和我们吴家的颜面。只是我想不到，是我害了婉欣，我害死了她爹娘。 如果真的是他干的，我不会放过他。大少爷，你放心，族里如果要追究整件事情，我陆生一个人承担，绝不会给你们任何人添麻烦。陆生，人命关天，你不能意气用事。 心一个交代的，都是我的错。太好了，你们都在啊！吴氏宗祠是什么地方？你一个无知的妇人，居然敢擅自闯入！哎呦，你不用跟我咬文嚼字的，我无知，我知道的事情可多了。放肆！ 来人！哎，你干嘛要赶我走啊？我是来告状的。告状？你要告谁？我要告的人可就多了，吴汉文、程凤余、
还有他们的儿媳妇叶婉欣。你为何要告吴家？吴汉文和程凤瑜教唆他们的儿媳妇叶婉欣将我绑架，这不是明摆着欺负我？关你？为什么？关在哪儿？他们为什么要关我呢？这就要去问他们了。他们两个做了不少亏心事，怕我呢给抖了出来，所以就一不做二不休的把我当个犯人一样关在叶婉欣的娘家，那就是叶家村那个破烂的屋子里。你去过叶家？当然去过了，还被关了几天呢。那老两口除了给我喂点狗食都不让我出门，幸亏我昨晚跑得快，不然只怕现在还出不来呢。最可恨的就是吴家的人，那么热热闹闹的婚礼上居然不留一点情面把我赶了出来。好，我要让他们知道我小桂香不是好欺负的，我要让他们尝尝滋味。你和叶家的人起过冲突吗？何止是叶家的人呐，不管是叶家还是吴家的人，我都不会放过他们的。但我小桂香好欺负的，我要让他们尝尝我的厉害。哼！来人！哎，你们这是干什么？干嘛抓我啊？你们该抓的是吴家的人，不是抓我。放手！放手！你说你去过叶家，还和叶家的人起过冲突。现在叶家的二老被人杀害，你难逃干系。什么？他们死了？不可能！不是我杀的，我只是想逃走，我没有对他们动手，我真的没有动手啊！我是冤枉的，族长，你冤枉我了！你有没有杀人？结论现在还不是下的时候。下去去！喂，你怎么不分青红皂白啊？不是我杀的！你跟我说句话好不好？婉欣，你说话，别吵醒他们了。你可以打我，骂我，但是我求求你别这样。我看见爹在跟我笑了。娘也在跟我笑，他们没走，他们就在我身边。他们已经离开了，你必须接受这个事实，婉欣。我想，他们没走，他们没走。俊，你准备怎么办啊？我好害怕。怕什么呀？人又不是我杀的。可是。可是什么呀？你就装作这件事情什么都不知道。应该说你确实什么都不知道啊。你不是一直都在房里待着的吗？哦，对啊，我怀孩子了吗？那你就更能装作什么都不知道了。来，你呀，别那么紧张啊，现在乖乖的躺一会儿。来。什么都别想好吗？我出去一下啊。你去哪儿？发生这么大事，我不能坐视不管啊。我得去看看爸妈，安慰安慰他们。我是个好儿子，不是吗？乖乖啊。我杀人呐！听见没有？喂，喂，理我啊！
老爷，祠堂那边你是不是去一趟啊？去干什么？为那个女人，她活该。不管怎么说，她总是慧祥和惠民的亲生母亲嘛。我现在没有时间浪费在她身上。就算不是为了她，总归是婉欣的爹妈出了事，祠堂那边也少不得要去打理一番的。婉欣的娘家人又不是咱们吴家的人。怎么说，婉欣嫁到了吴家就是吴家的人。她的爹妈出了事，我们能不管吗？你现在可真是帮那个丫头说话呀。我这是将心比心。爹妈，慧君啊，你来的正好。是吗？七号里有那么多的事儿，我得赶回去。家里边的事儿，你妈一个人也忙不过来，你就好好的帮帮她。哎，反正你大哥也没有什么心思想其他的事情。哎，爹，那老爷，祠堂那边恐怕还是你出面比较好。慧君，你去。妈，七号那边离不开爹啊，要不我把大哥请去祠堂？可那个女人不也在吗？这他们俩要碰了面，我恐怕大哥会尴尬。那倒也是，一边是婉欣的爹妈，一边是慧祥的亲妈，这有些太为难了。好了，还是让慧俊去。也只好这样了，慧俊。哎，那就辛苦你了。妈，你放心，小桂香的事儿我一定会处理好的。这个地方命中注定是克我的，来了就没好事的，谁会救我啊？谁会救我啊？慧祥，我知道你会来的，我知道你不会不理我的。放我出去，快点放我出去啊！你还愣着干什么？做什么？难道你见到你的亲生母亲被关在这里还无动于衷吗？你没有良心的吗？难道你也以为是我杀的？你知道吗？被杀的是婉欣的父母。那又怎么样？我都说过了，不是我杀的，为什么你不相信我呢？我怎么相信？从小你就把我和惠民抛弃了，到现在你为了赌博一而再再而三地去骗惠民的钱，你的所作所为让谁还能够再去相信你？我知道你一直都很恨我，就算我再怎么对不起你们兄弟俩，我都不会做那些伤天害理的事。就算那个死老头子那么欺负我，我都不会害他。我知道我小桂香不是什么好人，就算全世界的人都看不起我都不要紧，只要我的两个儿子都能够明白我，我就已经心满意足了。慧祥，我可以为你的岳父岳母抵命，但我只希望你能够相信我，我是冤枉的。妈，我相信你。如果不是我自己自作聪明把人带回家，这一切可能都不会发生。最可怜的是我，我还这么年轻就要死了。现在是民国了，大清皇帝已经退位，杀人不是斩头是枪毙，很快就死了。那好啊，让他们拖我去枪毙，你们都别管我。哥，看来你还是挺关心妈的嘛。我认为幕后指使者虽然不是杀人真凶，但是行为非常可疑。你可记得指使人的模样？我想起来了。
你只会默然，回娘也苍茫，一腔隐隐血，染红嫁衣裳，路尽头孤身只影伴残阳。有人思千缕，却是无亲王，头顶是牌坊，脚下青石板，这日子总是石头那么凉。欢羞，语言不详，下一